花一世界，一叶一如来。大家好，欢迎收看佛禅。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相信每个女人都想活得有质量，活成别人羡慕的样子。很多人虽然都知道这样的活法是美好的，但却做不到。他们会把精力全部放在不相干的事情上，最后活得一点都没有质量。很喜欢一句话，生活是用来享受的，不是用来难受的。如果在一段生活中你特别难受，那么肯定是姿势出了问题，就要学会调整了。的确是这样，你想要你的生活成为什么样子，你只要努力奔跑就好，你想要的样子就在前面等着你。倘若你一直自怨自艾，生活终会把你丢到你不想去的地方，让你看到你最不想要的样子。生活虽然不容易，也没有那么复杂。身为女人，你应该做到这四件事，那么就说明你越来越懂得生活了，活出了极好的质量。一、注重健康。相信这个世上没有女人不喜欢美，但随着年龄的增长，你就会发现岁月的痕迹在你脸上留下的皱纹，有一些老态阻挡不了地呈现在了你的脸上。但你要知道，外表的东西是不长久的，只有内在的东西才是最靠谱的。与其脸上一脸胶原蛋白，还不如身体健康。就算外表不是很好看，但只要健康就够了。以前有个朋友特别注重外表，因为他的鼻子有点扁，所以就选择去整容。我们聊起这个事的时候，他问我怎么看，说实话我真的不建议。朋友说，你们男人懂什么呀，女人要活得精致一点。他说完这句话的时候，我就没有说话，因为我们两个人的想法不一样。我一直认为女人可以精致，但是不能以牺牲健康为前提。后来朋友去整容了，但是出现了副作用，这让他非常痛苦，坦言早知道会这样绝对不整容。可人生从来没有早知道，外表的美虽然很好，但是相比健康真的不值一提。我们要的是健康的活着，而不是因为精致而葬送了自己的健康。再一个，健康也在随年龄变化，随着年龄的增大，我们的健康会出现很多问题。会生活的女人不会到为时已晚时才回头去关注她，她们会提前做好准备，让自己以后的生活更加健康，活得特别有质量。二、坚持一个优于别人的技能。作为女人，任何时候都要有一个一技之长，这是生活的情趣。你可以会插花，也可以懂茶艺，再者也可以有极高的厨艺，总之还要有一个能比别人好的姿势就行了。这样的女人才是精致的女人。同事小南是一个很精致的女人，这些年她用业余时间学习了茶艺，整个人也变得非常有气质。因为学了茶艺，以前飞扬跋扈的性格没了，取而代之的是温柔。当然我们没有必要去学很多优势，因为这些优势并不是我们用来谋生的，而是为了增加生活的趣味。当你做到了，那么你基本上也不会感觉到生活的无趣，会感到生活的美好。就像有句话说的，一个女人只能在行一样，那她的生活就不至于平庸和乏味，生活的趣味也就在这些优势中一点点激发出来了。真的是这样，生活的趣味不需要刻意去要，当你做好了自己，在合适的时刻一定会让你感受到。三、保持自律。大多数人都会明白这样一个道理，任何时候自己拥有的才是最实际的。一个人的一生有很多种活法，你选择什么样的方式就会有什么样的人生，但好的人生是靠自己去努力的。聪明的女人都会明白，只有花时间和精力让自己变得优秀，那么自己想要的生活自然就会来。听过很多故事，但依然过不好这一生，那是因为自己的人生是靠自己去创造的，而不是把握在别人身上。我们看到那些光鲜亮丽的人，他们并不是一开始就有这样的人生的，都是背后自己一点一滴的努力积攒的。就像那些明星在舞台上闪闪发光，光彩夺目，但这不是他们可以天生就是这份模样，而是自己的自律。有时候为了保持身材，会严格的要求自己，控制自己的食欲，忍常人所不能忍。还有一方面，要提升自己的品味和眼界，
成为更好的自己，才会被人所崇拜和羡慕，这些都是靠他们去创造的。一个人短时间的自律看不出来，但是时间一长就会凸显出来。作为女人，不论什么年龄段，要拥有良好的状态，自然不能放弃自律。有个朋友就是特别自律的人，朋友身材偏胖，为了拥有好看的身材，他给自己制定了严格的计划，包括饮食。有时候看到美食，他也想吃，但是用理智克制住了。我问他，有什么好办法吗？朋友说，每次只要忍不住，我就会想，如果自己变胖了，那就穿不了好衣服了。在好衣服和美食面前，要选择哪个呢？最后，我确定了选漂亮的衣服，然后就坚持下来了。一个女人只要自律，那么就没有办不成的事情。就怕你特别想要某种结果，却完全不自律，这实在是一种悲哀。随着时间的推移，你只会让自己的未来走得步履维艰，人生也不会太出彩。四，有个干净的圈子，每个人对朋友的定义不同，圈子自然也不同。不是所有的人都可以称之为朋友，有的人只是路过，有的人会留下成为挚友。记得之前看过一期吐槽大会的综艺节目，张韶涵作为主咖，接受了在场其他嘉宾的指点。当其他嘉宾吐槽他朋友多，圈子窄时，他毫不掩饰，大方坦然地说了一席话。他说，有人说我在圈里的朋友特别少，不是我朋友少，是我对朋友的定义不一样。虽然朋友多了路好走，但我也不需要给我修路的朋友，我自己有翅膀。这段话一说出口，台下掌声如雷。有些女人觉得圈子一定够大才能对自己更好，其实不是这样的，圈子小一点也没什么，只要干净就行，朋友不必太多，有一两个知心的就行。一个女人有三五个好友是很幸福的事，也是值得炫耀一辈子的事情。就像我们上学那会儿，我有个朋友就一直认为，只要自己的圈子够大，自己就能够得着上流社会，于是他就不厌其烦地参加各种朋友的各种应酬。很显然，在周围人的眼里，他因为认识的人多，很多人都认为他人脉很广，以后毕业肯定能找一份高薪的好工作。可是当毕业的时候，每个人都在忙各自的事情，那些在他眼里所谓的上流社会的人都在忙着出国或是继承家里的祖业，根本就没有人搭理他。到最后，他还是灰溜溜地回到了生他养他的小城市里。跟他不同的是，他们寝室的几个舍友毕业后的几年里，他们一直联系紧密，遇到事情的时候，一个眼神或者是一个没有言语的电话，彼此就知道对方心里的想法。孔子讲，君子矜而不争，群而不党，不必强求融入别人的圈子，不合适的鞋只有自己的脚最清楚。不必把所有人都请进自己的圈子，因为不是所有人都和你志同道合，满心欢喜。只有自己喜欢的干净的圈子才会相处的自然舒服，不必花大力气去推测人心，也不必费尽心思去讨好谁，简单而自由。黄金时代中说，人这一生可以选择的事很少，没法选择怎么生，也没法选择怎么死，我们能选择的只有两件事，这一生怎么爱，这一生怎么活。圈子干净才会活得舒服轻松。每个人的一生都会遇见许许多多不同的人，甚至还有一起发生过某些故事，但走到最后，我们会发现，拥有一个干净的圈子才是一个人最大的福气。人这一生知己难交，有了就好好珍惜，千万别让对方寒了心，因为寒心了就再也回不来了。余生不长，愿身为女人的你能够活得通透，过出属于自己的风采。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喜欢佛禅频道别忘记点点订阅和转发哦。最后想跟大家说，现在佛禅已经正式开通了 Facebook， 所以你只要在 Facebook 里面搜索佛禅，点击关注就可以私信给我了。子木非常期待与大家的互动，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